让我们来看看珊珊的爆哭瞬间。屏幕前的你准备好了吗？把白心变成红心，把加号点消失，好了吗？不许骗人哦。祝你生日快乐，每天都要开开心心啊！你说咱俩一个班，你没事老跟我挣扎班长呀？好了，现在你赢了，我多没面子呀！你就不能哄哄他吗？哎呀，这有啥好哭的？来，你有事跟班长说说。林彪，啊！Skin.